台关心国防部昨发现讲，一日有51只中共军机甲军舰伫台海的附近活动。针对美国国务院的官方网站最近态度无支持台湾独立的理据，外界认为讲这是川普政府友善台湾的表现。不过，美国国务院是表示讲，美国一中政策无变。另外，美国在台协会 AIT 嘛表示讲，中国是台海和平甲稳定唯一甲上大威胁。中国直直对台湾军事施压，16又搁实施联合战备警巡。国防部侦测到24点钟内有41只厝的中国军机，9只厝的中国军舰，1只的公务船伫台海四边活动，其中28只厝的中国军机超过海峡中线。不过，美国加强挺台湾的力头。美国国务院官网提调无支持台湾独立的依据，互解读川普政府可能改变对台湾的政策，敢有友台，有员爱观察。也可以视为是未来一个跟北京校正的一个筹码的运用。下一步值得观察的地方是，从川普2.0的高层官员的口中，甚至包括川普本人口头上的一些表述。不过，美国国务院表态讲是固定的更新。美国有员主张一中政策。美国在台协会 AIT 是讲到，中国是打对台海和平和稳定的唯一而且上大的威胁。而且，这届美国国务院文字调整的另外一个重点是支持台湾成做国际组织的正式会员，也互解读做可能是要反制中国硬拗275号决议。美国的论述是要让台湾有合理的国际空间，当然退出一些国际组织，这是要反制中共，就是对这些国际组织的操弄。苏志芬是认为讲，川普2.0的战略核心就是要压制中国扩大势力。不过，美方已经宣布退出亲像世界卫生等国际组织。李大中是认为讲，5月 WHA 世界卫生大会，美国敢会委托参像欧盟等友好国家为台湾发声，甚至是美国以实际行动伫联合国组织为台湾争取参与空间，拢是观察的重点。公司新闻采访报道。